前面我们给大家介绍了 4.3 寸屏、3.5 寸屏和 2.8 寸屏的综合实现启动界面。现在开始，我们主要是以 4.3 寸电容触摸屏给大家来介绍我们的综合实验。我们 4.3 寸屏插上以后，这个是我们的主界面。然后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功能，电子图书功能。我们双击这个电子图书的图标，就可以进入到一个选择界面，一个文件浏览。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有三个磁盘，第一个磁盘是 SD 卡，第二个磁盘是我们的 SPR Flash。 从这下面可以看到它的磁盘容量以及可用空间，这个 SPR Flash 是11兆，还有2兆可以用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 U 盘，我们的 U 盘是16G 的，然后可用空间有14G 多。我们打开这个 SD 卡可以找到一些文件，这里面有文件夹，然后这个是可以阅读的 TXT 文件，所以它显示出来了。然后这里可以看到我们的文件夹是15个，文件是有一个。然后我们找到我们的 TXT 文件夹里面，好，这里面就有很多的文本文件。我们的电子图书支持 TXT 文件，支持我们的 .c 文件、.h 文件，然后还有一个 .lrc 歌词文件。我们这里放在这种长文件名的时候，这个文件浏览界面呢，它会以走字的形式来显示我们的整个文件名。然后我们可以打开一个这个双击就可以打开，进入到这个浏览文件，就是阅读电子图书的界面。我们可以滑动，然后也可以拖这个进度条，拖进度条，这进度条会捕获，我们只要在这个地方捕获一点，然后就可以快速的定位到文件的某个地方。我们通过按这个右下角这个白色的 logo 骷髅头，我们把它一按就可以，轻轻的用手指一按就可以退出来。然后我们比如我们看一个比较大的文件，三重门，这个就很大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进度条快速定位到某个地方，同样也是按这里返回。好，我们还可以打开点C 文件呢，然后比如说这个歌词文件，这都可以打开。这就是电子图书功能，整个是比较简单的。它里面还可以有一个光标的功能，我们点到某个位置，我们的手指点到哪个位置，它光标就在某个位置闪烁。然后这个功能呢，可以方便我们阅读。它整个电子图书呢，我们就介绍这么多。然后返回主界面的时候，因为刚刚那个阅读大文件的时候，它用了很多的内存，把整个主界面的那个 SRAM 给释放掉，然后进行重新返回到主界面的时候，它会更新主界面。这返回以后，更新完以后，它又会完成了，又会进入到那个主界面的整个图标。这就是我们的电子图书功能。